走了，吃饭去了，吃饭去了，走了。走了，开工。我的手背。我是为了医院。 医生刚刚谢谢你，我是为了医院，又不是为了你。叶医生，你要上班吗？不，你们继续，我等下一个。那怎么回事？人家就想亲亲你嘛。叶子都看见了。看见怎么了？我就让他看见。英雄救美，帮叶医生解了围，你很高兴吧？ 是帮医院。哎哎哎！你就那么在乎他的感受吗？你能少说两句吗？麻烦你自己吃。哎！你们男人怎么也说翻脸就翻脸啊？哎，不要！你不是想要报复？ 浩东说他不想见你，这是让我转交给你的。谢谢。叶子，我们就不要再见面了。如果你把离婚协议签了的话，就交给警官。还有，为了你的将来，还是把孩子打掉吧。 您的预产期是2014年7月7日，您现在正处于孕期的第10周，距宝宝出生还有209天。
胎儿的身长大约有40毫米了，体重达到10克左右，身体所有部位都初具规模。你想